日本打工骗子劳务用假单子又开始坑人了。前两天一个粉丝来咨询我，船厂电焊。我以前做视频和大家讲过，我的老粉应该知道，劳务公司的这个单子是个假单子，你们大家千万不要相信。那很多粉丝会问，峰哥他怎么骗人呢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单子的费用比较便宜，这个单子的费用就2万块钱，甚至是15000块钱。就是说他让你面试完事了之后，他告诉你面试成功了，成功了之后说你要到大连的金家船厂去实习。这个船厂他让你实习7、8个月，甚至8、9个月，最后他直接再告诉你日本这个企业不要你了，不行，你不达标不合格。我告诉大家哈，这里边个重点的东西你们仔细听哈。日本船厂在电焊在咱国内招不招工？招，他们没有通过国内的劳务公司招工。你们现在能听懂什么意思吗？就是你们大家在互联网上看到的劳务公司发的单子，任何劳务公司发的单子，就是来日本船厂干电焊的，全是坑你们的，全是骗你们的。就是日本的这个船厂电焊，他没有让咱国内的劳务公司帮他招人，他是以别的方式招的人。我怎么知道这个件事呢？就是以前的时候我做视频讲过大连船厂这个单子假单子骗人，就很多劳务公司用这个船厂这个单子骗人。后来呢，就是一个招工的负责人，人家人事部的一个负责人给我发消息了，你懂吧？人家和我说了，人家说什么？人家说阿峰啊，就是说船厂这个招工的单子是个真单子，它里边有个前提，他们没有用劳务公司招，人家是通过别的方式招的人。只要是通过劳务公司招的，全是骗子。人家真正的这个人事部招人没有放到咱国内任何一家劳务公司给招，大家懂了吗？就是劳务公司招你最后走不了，就劳务公司招他纯粹就是用人家这个单子在那忽悠你们。现在大家懂了，就是说你如果说想来日本打工，到船厂去干千万不要找劳务公司，劳务公司的这个船厂的这个单子全是坑你。所以说大家出国打工千万才不要相信这种单子了。而且现在市面上又出现了这种单子，那天天在那招人，而且还说一下招200人是300人。哎呀我的妈，天哪，全是劳务公司在那放，太能骗人了，大家千万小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是在日本打工的阿峰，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的或者想了解的，可以在平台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给我们，下期见，拜拜。